各位线上的同修，大家晚安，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参加线上读书会。今天晚上我们读书会的主题是付出是事项，感恩是真理。付出是事项，指的是表面上的行为跟现象啦，是可以被看得到，也可以被人家评价的啊。例如说，去帮助别人，或出钱出力做好事，或参加救灾、访贫、发放等等的慈善公益活动，这些都是属于行动的层面，所以都算是外在的事项。那感恩是真理呢，指的是内心深处真实的体验跟精神状态，是内在纯粹的情感跟生命深处的真实啊。所以这个是内在的真理啊。那付出是向外奉献啊，是外行啊。感恩是向内止观，是内修。那向外奉献是事项，向内止观是真理，两者双轨并行，叫做修于内，行于外啊。也就是透过世间的方便法来探求出世的真实法，所以叫做全实并言啊。简单讲就是福慧双修了。那付出是事项，感恩是真理。这句话，整句话的意思是说，付出的行动虽然重要，但付出的当下也必须心存感恩哦，这样才能让我们真正体会到生命的价值跟本质啊。所以行动属于表面上啊，感恩是心灵深处的内涵啊。它提醒我们啊，不只是要清楚自己做了什么，更要问自己心灵成长了多少啊。而心灵要有所成长，就要时时心存感恩啊。那感恩心为什么那么重要呢？原因在于它能深深影响我们的心灵状态跟人际关系跟生活品质。因为有感恩的心，才能提升我们的幸福感，跟保持内心的平静啊。它会让我们呢满足已经拥有的美好事物啊，而不会去感到尚未拥有的一些缺失跟不足啊。这种正向思维能帮助我们减少焦虑跟不满，从而增加内心的满足跟快乐啊。我们可以说，有感恩心的人呢，通常都会拥有较高的幸福指数啊。因此，一个人幸福与否，跟自己内心有没有心存感恩也是息息相关哦。感恩心能让我们更加珍惜与别人的互动，并愿意表达自己对别人的欣赏跟赞叹之情啊，不吝给人赞叹啊，这有助于改善自己的人际关系也。拥有感恩心的心态，能让我们意识到生命中许多美好的事物并非理所当然哦，而是来自于别人或外在环境的恩赐啊。我们能有这样子的觉察能力啊，能使我们更加谦虚耶啊！这个不是我的能力哦，是别人恩赐给我的这样想法呢，就可以激发我们善良的行动呢，去继续付出啊，继续回馈别人啊。那为什么我们都讲感恩，不讲谢谢呢？两个有什么不一样呢？谢谢只是用嘴巴啦，所以谢的旁边不是一个言吗？言语的言吗？那感恩是发自内心的所以感跟恩两个字的下面都有一个心，不是吗？两个以心做基础啊，在下面啊。那谢谢呢，是一种礼貌性的用语啊，动不动的谢谢谢谢谢谢啊，这个是人情味很浓的地方，就这样子嘛。那用来表达对人事物的感谢，语气是比较轻松随意啦。那感恩就不一样了，感恩是一种更深层次的情感带有一种长期的感激跟心怀敬意的态度啊。所以学佛的人，甚至现在很多人呢，心存感激的时候都讲感恩啊，道理在此嘛。所以现在不是只有学佛人讲感恩了，外面很多人就讲感恩感恩啊。那心理学跟医学研究显示呢，感恩心能降低压力，提升免疫力啊。
并改善睡眠品质哦，减少抑郁跟负面情绪，对我们的身体健康有很大的帮助。尤其在遭逢困难之际啊，感恩心的让我们看到生活中仍然存在的希望跟力量啊，帮助我们更快的从低谷中走出来啊，并以积极的心态去面对挑战嘛。所以不是讲感恩逆境吗？对不对？总而言之，感恩心是一股强大的力量啊，它不只让我们更容易发现生活的美好，也能促进人跟人之间的关系。同时，感恩心更是一种生活的智慧啊，它不仅能帮助我们从物质的追求中不会迷失，知足感恩吗？在困境中呢不会绝望，在平凡的生活中找到幸福快乐啊。证严上人曾经开示说啊，我每天早上起床就是先提醒自己2件事情，一个是感恩，一个是堪忍。这句话是出世的精神，也是开悟的理念呐。文词虽然很平凡浅淡，却是大觉者的智慧结晶呐。这句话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呀，能心存感恩，事事感恩，这样子的人才是有福之人呐。能心存堪忍，事事堪忍，这样就是淡定之人呐，才能看淡人世，看淡人生呐。所以早上一起床，眼睛还看得到，耳朵还听得到，手还能动，脚还能走，还能呼吸，这个叫很感恩的呢。因为今天已到，无常未到啊，这样就是有福之人呐。多少人在睡梦中或无常中不告而别的啊？多少人是在一气吸不上来就谢谢说看的啊？是吗？所以感恩跟堪忍这4个字要把它贴在大门口，2片门，一边是感恩，一边是堪忍的。每天出门要提醒啊，回家要反省啊。很多人，尤其是志工啊，常常在付出做好事啊，并且是付出无所求哦，这样已经是很不容易了。然而付出之后有没有心存感恩呢？这个就很难讲喽，这个是更大的考验喽。有一些人一边付出就一边抱怨跟计较，这样就是落入世相而着相，结果就是一边付出一边烦恼，变成有漏的功德啊，也叫做有漏智，智慧的智，这样就可惜了啦。这样也就是我们以前所讲的什么在禅菩萨，不是禅定的禅，是烦恼缠身的缠啊。其实口说好话别人听到，脚走好路别人看到，身行好事别人知道，但是心想什么只有自己才知道。所以付出之际或付出之后有没有心存感恩呢？这个也是只有自己才知道啊。因为付出是行于外嘛，感动是什么？是修于内嘛。行于外是事相啊，修于内是真理啊，2个都重要。内修加外行，2个相辅相成，这样就是开经偈文最后所讲的愿解如来真实义啊。付出是一时的事相，感恩是永恒的真理啊。同理，感动是一时的，感恩才是永恒的。要把一时的感动提升为永恒的感恩啊，这样就是从有为法的事相中进入了无为法的真理啊。所以大爱的本质是慈悲。我们不是讲大爱大爱无国界什么大爱的本质，它的内涵就是慈悲。慈悲的基础还有慈悲的基础是什么？是感恩呢。所以慈悲的人不一定懂得感恩呢，感恩哦，因为心地很好却满心烦恼的人多的是啊，不是吗？然而懂得感恩的人很容易慈悲，因为感恩是慈悲的基础嘛。其实柔软也是慈悲的基础哦，因为慈悲是行于外的事相啊，柔软跟感恩则是修于内的本质啊，所以叫做慈悲的基础嘛。好像我们盖大楼的那个打地桩一样，那个基础打得很稳固嘛。举例来解释，大家更清楚。我们是不是经常看到心地很慈悲的人，
但说起话来却很坚硬哦，做起事来是很强势哦。在家出家，只要是还未成佛的凡夫，都差不了多少，都是习气尚存的好人啊。这就是人群中不愿看到的真相。你入人群才看得到，你不入人群就没办法知道这种人间真相了啊！其实这也是一种众生平等啊，半斤八两不是吗？那看到别人的缺点或看到别人犯错时，还是保持心存感恩哦，而不是心中起烦恼。那这个功夫的养成就不容易了。没有受过佛法教化的人是做不到的。其实有在学佛的人也不一定完全做得到啦。所以证严上人才开始说，看到别人缺点或看到别人犯错，不要起烦恼，要心存感恩啊，这就是出世的精神啊。一边做入世的工作，一边要有出世的精神啊，这就是真理嘛。所以才说感恩是真理嘛。所以菩萨道的修炼不能只是付出而已啊，还要时时常养感恩心啊，不止常养慈悲心啊。付出很重要，感恩更重要。付出无所求已经不容易了，如果还能够心存感恩，这个是入修行的清净境界。因为身在福中不知福的人，就像鱼在水中不知水一样。鱼一旦离开水，才会知道说水对生命很重要。因为鱼根本就不懂得感恩水啊，因为鱼根本就不知道有水的存在，他认为理所当然。就跟我们一样，人也是这样子啊，不懂得感恩空气啊，我们几乎忘了呼吸的存在啊，因为很自然、很平常啊。除非到了哪一天生病，哇，呼吸困难啊，快要窒息的时候，哇，氧气罩一放，猛然一吸，哇呀，这一口气真的是价值连城啊！对，非常舒畅啊。那等到渐渐呼吸正常了，又忘了它的存在啊，对啊。同理啊，躺在这个病床上啊，2个月啊，一旦要下来走啊，才发现哇，连走路都困难重重啊，举步维艰呐，也才知道说哇，能够顺利踏出一步是多么的感恩呐！不懂得心存感恩跟事事感恩的人呢，心灵容易处在孤陋贫穷的境地中啊。这样的人呢，做事也好，做人也好，也会很容易充满挫折跟埋怨啊。所以懂得把握因缘，及时付出，已经很不容易，很了不起了。但这只是停留在世间法的阶段而已哦。还要能够时时心存感恩呢，不止感恩顺境，还要感恩逆境啊，这样才是进入真实之道啊，也才是真正进入修行的领域啊。2002年，也就是23年前啊，我从马来西亚空降去新加坡，承担慈济分会的执行长，到2012年届满10年了。那时候呢，证严上人期许慈济之功能加速世代传承啊，这个执行长一直希望能够传承给那些后进的干部啊，期许我能够回到台湾协助本会啊。其实那时候我们已经培养了一批很优秀的干部啊，包括执行长啊、这些组长的人选啊。因此在会议中呢，获得大家的共识，我们有人才可以传承没有什么困难啊。然而只有4天的交接时间呢，哇，这个让很多新加坡的那些志工干部们一时无法接受，也感到很讶异。大家都认为提起花了10年呢，放下才给4天呢，那短短4天的交接期，好像不近人情，也不近常理呀。尤其分会从10年前的百废待兴，到如今的蓬勃发展了，大家都有一份革命情感嘛。那时候真的做的是蛮辛苦的，百废待兴嘛，加上繁杂的行政工作跟志工组织架构，这些怎么可能在4天之内完成交接呢？甚至也来不及举办一个欢送会哦。那时候我就跟这些相处数年，甚至已经10年了的法亲们呢，来分享我自己的心路历程。我跟大家分享说，缘生缘灭是自然法则，天下没有不散的筵席了，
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啊。有聚就有散，有生就有死啊，没有人可以例外。聚散离合，甚至生离死别，都离不开生灭法。既然知道会有离开或不在的一天，我们就应该积极的去做好准备。事有准备，心有戒备，因缘转变时才不会心存怖畏。病跟死也是这样的道理哦。因此我在新加坡10年中的最后几年呢，其实就已经开始在进行发掘人才、培育人才、储备人才、传承人才等等的布局跟铺陈啊。所以卸任跟传承啊，并且在短短4天之内交接呢，其实心理上是早有准备的啦。就像医生跟你说了，你只有4天的寿命啦，你总不能跟医生说我不能死啊，我的工作还没有交接好啊，是吗？啊，这就是《孙子兵法》里面所讲的什么“物是敌之不来，事无有以待之”的道理啦。啊，这句话把它延伸解读就是：不要期待不会碰到挑战跟磨难，也不要设想不会生病或不会死或没有无常，而是要做好心智提升的万全准备啊！不要期待人生不会碰到变化，平常就要培养好因缘观跟无常观呐。所以只有4天的交接期也是好事一桩。我跟大家分享，给我4天交接也是好事一桩啊。这个更能凸显我们的新加坡的会务交接呢是无缝接轨啊，而且随遇而安呐，可提可放啊。传承或交接其实早在几年前不露痕迹、不费周章就在进行着啊。如果给4个月来交接，那就显现不出蕴藏其中的奥妙之处了。有起之源，必有灭之时啊！一切都是好因缘啊，须以平常心看待，一切才会平常啊，才会正常啊。缘生就欢迎你来，缘灭就目送你去。缘生就来，缘灭就去，来来去去，来去自如。这件事情呢，我用以上这样子一个观念呢，跟志工干部们应机说法啊，借势来练心呢。干部们终于恍然大悟，原来早就有心理准备了啦，才能如此应付自如啊，不生不畏啊，谈笑用兵啊。相反的，没有预先做好万全准备，也无法胸有成竹，这样事情碰到临头啊，只会心生不满跟乱了方寸，甚至抱怨连连跟烦恼缠身都会哦。所以运用之妙，存乎一心啊。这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啊，懂得传承的人，越传承就越有成长的空间。不懂得传承的人或不想传承的人，凡事独揽一身，让别人没有机会承担，自己也一个人难行天下事。这样的人呢，由于助缘不多，加上自己又不能放手，而越做负担越沉重。也由于心量不够大，造成格局很小，以至于肩头跟脚步都很沉重。这种现象在人群中，甚至在修行团里面也是屡见不鲜哦。那人生到底是提起难还是放下难呢？大家都会说，众生烦恼不尽，誓愿断。那无尽的烦恼断不了，那是因为怎么样？放不下嘛。那这样说来，应该是放下难的哦。然而，如果说是在新加坡这个例子，提起花了10年，放下用4天，那这样说来，应该是放下比较容易，放下在4天而已啊。提起比较困难，用10年啊。那到底是提起难放下易呢，还是提起易放下难呢？或者是提起放下都不容易，还是提起放下都不难？其实判断跟取舍之道无他，一言以蔽之啊，就是心中有佛，行中有法啦。也就是法脉入我心，宗门入我行的知行合一啦。简单讲，就是心中有主人，事事做得了主。因此做出来的事情就是心中所想的啦，一切无碍啦。
其实不着事相也是一种无所求哦。无所求不是我对名利不无求而已，不是哦。不着事相也是一种无所求，无所求就没有烦恼，有所求就烦恼随行了。无所求的付出也可以说是一种清净心的三轮体空哦。人群中修行，随时要警惕自己，不要在人世中着相。偏偏我们在承担事情的时候，在精进付出的时候呢，稍一不慎，就不知不觉落入事相了。也就是心很容易跟外境沾染了，求好心切嘛，就变成这样子啊，只会做事不会做人啊。这个着相就是《金刚经》里面所警惕我们的一句话，就是一旦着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即非菩萨。一旦着相，就会如明镜蒙尘，而看不清事理真相。佛法上叫做无明。学佛就是要去我执灭我相嘛，我执、我见、我相、我慢、我痴等等，都是修行路上的障碍。心不着相，则对人对事不起分别，叫做慈悲等观呐。那《金刚经》所说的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这些镜相，就是人们烦恼的来源呐。而佛法要解脱人们的烦恼，就是要以般若智慧去除以上这4种相啊，达到什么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的境界了。所以处理人跟事，如果不能随时保持离相，就很容易起人我是非，而在乱象中走入烦恼的境地，而难以出离呀，纠缠不已呀。所以离相不是不要相哦，而是不着相哦。我们还是要有相，但是那个是假相。其实一切外相都是自性的显现，都是自心所造嘛，所以才说相由心生。境由心转这个相不单只是面相哦，以心来讲呢，整个身体就是对贴心的外相跟外境啊，身外的一切都是相，而所有相皆属虚妄，都是有为法，都是有生有灭，有来有去啊，应作如是观不是吗？这一切法的活水源头来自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头，而感恩更是种一切善的源头。懂得感恩的人会容易知足知福，进而懂得付出造福人群啊。不懂得感恩的人呢，即使生活可以无忧无虑他也会时时庸人自扰，自怨自艾哦。懂得感恩的人呢，受人点水恩，他会当施涌泉报不懂得感恩的人呢，即使别人施惠于他，他都会自认为理所当然视为理所当然懂得感恩的人，即使粗茶淡饭，他也会甘之如饴不懂得感恩的人呢，即使山珍海味，他也会食之无味知足的人是常常想到贫穷人家的苦，那不知足的人呢，是常常想到富有人家的乐，所以才说物质生活要往下比，不要比上不足。往下比就是比下有余嘛，就感恩了嘛，不要比上不足。那精神生活就不要比下有余了而是要比上不足。精神的部分就要把标准放高一点永远都不足，所以要继续努力，学无止境，不是吗？唯有心存感恩，才有可能知足天地宽；唯有心存正念，才有可能安稳最大利2013年11月底，也就是12年前当我们在菲律宾的这个海燕风灾、勘灾跟救灾的时候，记得有一天在连线会议中我们向正言上人报告，灾区有一位经营超市的华人商店华商灾难发生的时候呢，他商店的铁门被灾民们敲坏掉，所有物品被抢夺一空那这位华商就愤愤不平当他看到慈济的大规模在对灾民发放慰问金的时候呢，心里更不平衡后来连续1个多月，我们以工代赈，把这个市容恢复以后呢，那些开店的跟开工厂的华商们陆续的开张营业了。那
上人要我们一一去拜访这些华商啦，同样的华人嘛哈，你不能只关心当地的那些本土人呐，你要去拜访这些华商啊，去祝福他们呐，并提供一些他们需要的协助嘛。那在那一次的灾区连线会议里面呢，上人对我们指示说，有再多的钱，但没有人也是无法推动以工代赈去清理灾区啦。灾区街道如果没有清理好，华人为多数的商店要怎么开店呢？即使开了店，但灾民没钱，也是没有人买啦，你开店也没用啦。这样东西要卖给谁？所以人是最重要的因素。现在能陆续开店，也是要心存感恩哦。要告诉那些华商，要心存感恩，感恩这些灾民们的投入，清扫灾区，你们才有办法开店呐。讲这句话啦。这是一段发人深省的开示啊，告诉我们时时心存感恩的重要。有一位70多岁的慈济会员，年老力衰，行动缓慢，身体堪称身体还好，没有什么无什么大恙那家中有佣人为他主食三餐嘛，并照顾他的生活起居而他旅居在海外的这些子女也轮流返乡，偶尔同住跟陪伴在外人眼中，这是一个无忧无虑、可以安享余年的幸福晚年然而老奶奶呢，没有能力提起正念偶尔有心念偏差的时候呢，就会怨天怨地。每一次呢，用餐的时候，即使佣人煮的色香味俱全他都免不了要数落几句而不是心存感恩由于缺乏正确的生命态度，当然很难以感恩心说出雅言正语去感恩别人而这样更无法祝福自己所以这位老阿嬷呢，经常说我是可怜人啦，我是歹命人啦，我是没路用的人啦，我是单死的人啦，都讲这些负面的语言来诅咒自己这个就是心发坏怨有时心存恶念其实这个就是变相的自我摧残这样日子当然过得很沉重沉重就不可能清安嘛不清安就是一种苦变成苦难的众生后来这位老阿嬷失智几年之后往生的了。真言上人曾经开示说道，小根基的人会退一步海阔天空中根基的人呢，不但会退一步，还会让一步，不但退还让而上根基的人呢，不但会退会让，而且还心存感恩感恩对方现一个境，让我们来学习所以上人说，这就是不起烦恼的内心境界了。这个告诉我们一个道理能做到退一步跟让一步已经很不简单了但这还是属于世间法。很多人没有学佛，他也有这种涵养啦就好像一个人忍气吞声跟不计较，这也是不简单但是这个只能说这个人的修养很好然而如果能再提升到心存感恩，感恩逆境，也彻底没有忍的念头甚至反过来妙用逆境，这才是了不起的修行功夫这样才是真正进入真实法的修行境界了。然而上人却也同时提醒我们能退能让是很好，但有时候还是要当仁不让不是什么都让哎呀，真是一种细腻拿捏跟转折的智慧你看，做到第一步还不够，还要第二步，还要第三步，提醒我们凡事不能矫枉过正跟过犹不及，要随机应变，又不离正法这种大灾教育真是令人拍案叫绝实在让人觉得学无止境有一次正言上人针对资深干部辞示说道，凡夫就是很会执着了，让他负责这个区块呢，就执着于这个事情是我负责的，所以我有责任，也有头衔跟权利，想要掌控一切心中常存着你们都要听我的这种念头，这是凡夫的境界，也是烦恼的内心世界了。名称跟头衔只是个假名相以前我们有讲过嘛修行就不要执着于这种假的名相，执着于名相的人也是会执着事相，同样的执着嘛。
正言上人也曾经在开示中举例说到，知足、感恩、善解、包容是真正运用在日常生活中的人间法。修学这个法，不能只是会背会念、能知能说而已哦，还要能做得到。那这样，这个可以透过定期共修，与众分享自己如何做到感恩的。是感恩哪一件事情，哪一个人让我们提起了感恩心？分享自己如何做到善解，是什么事情让自己提起的善解心？这一句开示，其实也是在提醒我们：学佛要活学，修炼正法已经非常难得。而如果能够将所学之法活用在人群中及生活中，那更是不容易啊！如果只是在付出却没有感恩，只是在做好事但却无法以事显理，这样就会落入只有追求事项而无法探求真理的死胡同里面了，这样就很可惜了啊！好，我们今晚读书会付出是事项，感恩是真理，就分享到这里。祝福大家法喜充满，福慧双修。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